诗仙李白的作品飘逸，他的《将进酒》被后世认为是代表作之一。这首诗配上摇滚曲风，透过大陆男女演唱组合凤凰传奇演绎，展现出豪放奔腾的感受。舞台上，李白《将进酒》的诗句依序罗列，琵琶声声配合大鼓的低吼，为磅礴气势先做铺陈。将进酒，唐李白和音伴唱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要来吟唱李白代表作的是大陆知名男女重唱团体凤凰传奇，女主唱以浓厚的民族唱腔和以说唱为主的男歌手巧妙搭配，让这支团体连续2届获得大陆年度最佳组合的荣誉。将进酒，唐李白凤凰传奇演唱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烹羊宰牛且为乐，会须一饮300杯。岑夫子，丹丘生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与君歌一曲，请君为我倾耳听。钟鼓馔玉不足贵，但愿长醉不复醒。古来圣贤皆寂寞，惟有饮者留其名。根据考据，李白创作这首诗的时间，正好是他在政坛上受到排挤的时候，官场失意却也成就他在诗文创作上的辉煌。将进酒，唐李白凤凰传奇演唱。陈王昔时宴平乐，斗酒十千恣欢谑。主人何为言少钱，径须沽取对君酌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。将进酒，唐李白凤凰传奇演唱。与尔同销万古愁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激昂畅快的节奏，诠释当时李白创作的心情。凤凰传奇之所以演绎《将进酒》，是受到一位大学物理教授的启发。主持人撒贝宁作为一个物理学家，经常跟书法家、雕塑家、音乐家混在一块。大陆中科院研究员陈永海就是有很多朋友，然后朋友的朋友中国音乐学院院长王黎光，科学家热爱艺术，我认为是扩散自己的思维，让他在自己的科学领域当中更有创新意识。将进酒，唐李白陈永海演唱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。无论学识背景如何，李白的《将进酒》不但在当代畅响，也在后世经典流传。